接下来将进入全新的模式，团队突围战，甜辣2人对决，两队将开启2轮的正面交锋，票数高的队伍全员晋级。本场比赛共有60位大众食客担任评审。对面队伍中不存在有人对我们有威胁。你年纪大了，就回去休息吧，别把手再切到啊！给我爆了！66分漂亮饭很难做，不够辣。辣椒它有的辣，有的不辣。王老师，你要不要再尝一下？辣味有点重。 I think it lacks both sweet and hot. 那边泡菜该装，时间不能等。Don't worry about it, got you. 要选餐具，还要摆盆，还要装饭。No time to do another things. Wait， 那边没放完呢，开铃就不能动了。少上了3份甜品。希望吃到让我不能停止的那个味道。你这样看着吃不到的感觉有多痛苦吗？哇塞，这肉好好吃。要这个吗？现在将公布投票结果。我们还是很有信心的。谁跳得太快？哇，打这么多吗？这下一轮怎么翻呢？本节目由李锦记博颜生抽独家冠名播出。李锦记博颜豆豆都好吃，博颜味更鲜，水就是水，让水回归纯净。本节目由娃哈哈纯净水赞助播出。本节目由七喜赞助播出。会吃的喝七喜，1周7喜，爽透顶。本节目由全球销量第1的金弄鱼1:1:1调和油赞助播出。大家好，我是潘玮柏。前2阶段的单人模式比拼已经结束了，接下来将进入全新的模式，全新升级的团队赛规则来了。两队将开启2轮的正面交锋，1轮是4对4的2元对决，1轮是6对6的创意挑战。两队每位厨师至少出战1轮，2轮得分累积票数高的队伍全员晋级，票数低的队伍全员进入抢位赛。今天赛制更加直接，更加残酷。我想问一下2队，你们准备好了吗？准备好。我觉得我们新出有80%的把握能赢，我们新出的阵容很强大，做西餐的、做中餐的老师傅也有。对面队伍中不存在有人对我们有威胁。可能他们现在已经有一些对于自己一直在高高在上的这样的一个理解，他们可能会下一次的轻视对手，所以我们在这个层面上更容易下把打倒。厨师可能会更用心、更努力，我觉得输是赢面的。我已经感受到你们浓浓的士气了，那我们马上开启我们的第1轮团队战。本轮主题，请揭晓。第1轮团队突围战，甜辣2元对决。甜、辣2大风味食材已全部就位。本场比赛共有60位大众食客担任评审，30位偏爱甜口的食客。100%的甜口党，喝奶茶都是全糖，全糖还觉得不够甜。吃米饭呢，我喜欢就着白糖吃，韭菜炒鸡蛋会放糖。我平时不怎么吃辣，我不太能接受。我对辣的接受程度应该就是微辣，或者是微微辣，辣不太能吃。30位钟情辣味的食客。无辣不管，就是每一顿必须要吃辣，辣到全身发麻。爆辣吧，变态辣。甜，其实我是很不喜欢的。甜口的菜我就不能接受。甜辣对半划分，立场鲜明，他们的关键一票将决定星宿的命运。如果是纯辣，我觉得是对我非常不利。但是如果是甜辣的话，我觉得它是一个非常大的优势。我在甜上面非常的擅长。我觉得甜会更难把握一些，因为甜它是味觉上的东西，辣是神经上的东西。我在想当时怎么可以兼容这些。
既辣又甜。吃饭不会只有一个味道吗？我觉得甜跟辣是可以并存的。虽然说他们口味偏好有不同，但是对于好的菜，不管甜口还是辣口，他们都会喜欢。我觉得食客的口味对厨师来说影响非常大，因为我们本身就是服务于顾客，所以说我们是尽量甜辣2个口味都有。当然，本轮依旧少不了专业评审和大众评审，以及本轮全新升级加入的大众评审常思思。大家好，我是华强女高音常思思。我是一名歌者，我平时也是做身材管理的，但是今天我希望吃到让我感性大爆发、不能停止的那个味道。接下来公布第1轮团队战对决规则，星宿2队各派4位主厨出战，限时200分钟，以猪肉为主食材。制作66份餐品，每份餐品限定1主1配，现场每位食客各持1票，总分66分。食客品尝完后进行投票。重要提示：200分钟内必须完成全部出餐，每超出30秒扣1分。200分钟从零到配菜出菜还挺难的，特别是我们这一队的构成。几乎是纯西厨构成，压力肯定有啊，时间也很紧。我觉得西餐真的是没有中餐那么有优势，西餐要比较多预备的时间，就是像打一些鱼汤，至少要1个小时。准备66人的餐，时间上还是有难度。我觉得蛮轻松的。我们有的时候做大型的宴会。可能2个小时之间，我们要走出去上百桌、上千个人的餐食。我们之前做酒店呢，更大都有。1甜1辣，2极博弈，谁能用绝佳风味征服全场味蕾？现在请主厨们前往甜辣食材区查看食材。先把主菜定了，然后再看哪个擅长，然后4个人协调就完了嘛。对，因为它比较简单了就。川菜厨师应该走了我这一步的，应该对辣椒的理解和认识比他们应该可能还要深一些，要广泛一些，运用可能会更得心应手。哇，这边好多辣椒，各种辣椒都有。哦，这个可太多了，太多了。那感觉是碰到师傅的枪口上了。搞辣谁搞得过你呀？一看到这些东西开心死了。人破了。老师，这个很适合你啊。张老师在辣这一块他是最强的，就是他川菜做了那么多年，他又是一个非遗的传承人。我觉得张元富老师会第一人上。其实，在整个得到题目为甜辣之后嘛，我就一直很关注张世博的动向，因为张世博是做川菜的，我也是做川菜的。我在想，张世博会不会做鱼香，会不会做其他的？可以加这个，可以加。很适合咕老肉哦。你把它加到那个里面也好吃。师傅，张树椒，和金条，应该能满足了。这个吃会不会很香的呢？可以吃，吃一口试一下，看它什么味道。吃一个没？不算辣。后劲大不大？后劲有点。他们应该是会做一个那个荔枝口的，然后带一个醋椒之类的东西，感觉就是做那种也是汤醋口的。所以我就有一直在关注张世博的整个动向，这样就可能了解他们做什么，我就好方便有个应对之策。应该能满足了，够了。一个荤菜，一个蔬菜。对我来说，那么饱满、那么丰富的辣椒，是在这一次的活动当中，品种是最饱满的、最齐全的，但是还是有点那个，有一点小兴奋。对决即将开始，
接下来，请商议本轮出战的4位成员以及菜品方向。你觉得那个新厨多了一个人会不会有优势？所以这个排兵布阵很重要。素厨队啊，4个人里面，我觉得第一场这个得分很重要。把张元富要派上去，为什么呢？辣的嘛。我也觉得张师傅这个上场是必然的。对新厨呢，我倒是觉得他们应该把古镇海。对他做那个潮州菜也有很多的甜咸口或者对。关键现在就看看他们第一场派的4个人是什么人。你一会儿好好看，都很好吃。我主要是想尝尝。这个是有的时候会吃好多道菜吗？哎呀，我们前天吃了快60道菜。天哪！那能尝着味儿了吗？到后来能。这里很多很好吃。你爱甜还是爱辣？其实甜跟辣我也不会选甜的，我会选辣。你在上海住肯定很多。甜辣对啊，江西那边是不是也吃很多吃辣的？对啊，实话说，我虽然是江西人，但我还是会选择我爱吃甜。哦，我能吃辣，但我也没有那么爱吃辣。但我觉得甜能让我很幸福。对，辣呢就让我觉得哇很上火。我基本上每天都得吃点小蛋糕，每天就特别爱吃奶油蛋糕。我以前也是，一定要配咖啡。哎，你能够用叫什么？那个花音，然后评价一下。对你吃到每道菜的时候，比如说它让你很开心。哎，你这个可以，太好吃了。然后比如说大家会在看你这个，要哈多长时间，代表这个菜到底有多嗨。待会先讨论一下，看谁出战。还是先讨论谁队长？队长，老董是队长啊，老董，队长，做服务吧。因为我们觉得一个团队如果没有人指挥的话，会非常凌乱，所以我们选了董老师，他在方方面面的确具备这个队长的一个资质，而且我觉得最后可能还会有一个菜品的整体一个表述，董老师这方面是非常强的，所以作为队长人选的话，8脚金暂时没有任何缺点，非常好。第一轮出战的是有谁？第一轮这样的话就古斯虎，我来吧。那如果我做队长，第一轮那也必须要上啊，那就是我。第一轮一定他们可能是派出张元富老师啊，然后呢，所以我们这边也是2个经验丰富的，我跟顾志辉老师。这里头如果搭配起来要文艺，要一个主食啊。考虑到搭配川菜的话，你这个阿伟肯定要上。第一轮这个可能中餐的优势会比较大一些，所以我们4个基本都有中餐功底嘛，所以我们就出来了。因为毕竟来的都是中国人，都是中国味，我们的搭配很合理，而且味道都很好，所以我觉得我们的胜算会大一些。我们排人等一下再聊，我们先把菜定下来，然后再谁适合这一场谁上。对。所以现在我们就赶紧把主菜的菜讨论出来。叉烧石锅拌饭。OK， 可以。这个很多人都能吃得惯，又有烟熏的味道。对，这个是对。然后我们现在如果是决定了做叉烧石锅拌饭，第2小菜要不要甜点，还是要其他的东西 ？I think Terry will be doing a dessert， 因为是场内的评审70%都是女性。女生做甜点可能会年轻的，他们一定是贴甜点的。对，你要看这个时刻来做甜点可能会比较好，又漂亮又好吃。OK， 在场的70%都是女孩子，都是女生，我们必须要有甜点，赢面就会很大。至少我们能把甜食这边的人拢到我们这边。我们做一点姜撞奶的 idea 在里面，对，它就是又甜又辣。真的是在做姜撞奶，还是那个味道上？只是有一点，就是对 ，texture 是 panko 的，好 texture 还是用意式奶冻的 texture， 旁边会配一个白巧克力 cream， 水果的 compote， 然后水果新鲜。我们的 cooking 时间最好是压缩在所有东西 elements 全部做完，就是把所有菜备完，150分钟，必须把所有东西准备好。然后我们要食材。我们每个人至少要吃1轮，尝一下味道有没有最后调整。对 ，because we want to win some tickets from the other side as well. Okay, has to be at least one.
然后剩下50分钟来摆盘。开始会有一点点顾虑，大家都是很强的主厨，会不会有一些分歧？那么到现场的时候，我们没有任何争执，没有任何争吵，直接冷静了，就直接进入到了下一个环节。这个可能我要上，你肯定要上，你可能要上，他要上，你必须上。OK， 行，那上午还有谁上？人选定好了之后，现在就定菜品了。定菜，因为说主料是猪肉的话，所以说真的好好构思一下了，到底是用猪里脊还是猪五花，还是用别的部位？我是觉得女孩子会居多，少一点油腻的，对，清爽的。所以的话还是首选拿猪里脊。那猪里脊怎么做呢？就把它给切成像那个菊花鱼一样的嘛，拍成炸出来，造型很漂亮。看像一朵菊花一样。我觉得这个猪里脊会不会柴啊？炸完以后？对啊，我就怕柴。我觉得五花会好一点，因为还有它有主食嘛，饭嘛，你肯定要东西拌嘛。猪里脊好像不拌饭不够，而且尽量把时间弄到味道上。这样那就是五花肉里脊首选，然后再确定这个选哪一个。行，把这2种先定，不能被这卡住。对，不能卡住啊。那么我们的主食材到底要做什么味道？我们先把味道讨论出来。呢個辣呢個呢，我就用呢個五花肉也好，里脊也好，我炒那個樟樹港辣椒，炒辣椒。樟樹港辣椒，甜味就番茄炒蛋。番茄炒蛋呢？不是我的意思，咱们是猪肉主题，咱们2道菜都做以猪肉为主题，一定要就是番茄酱加甜的一个猪肉，再来一个小炒肉。咕噜肉这个擅长来弄咕噜肉，这才不离题。OK， 你不能做一个番茄炒蛋，这里一个肉，那就是甜古老肉辣。辣椒炒肉，对，就2个肉，米饭就放中间。可以啊，可以啊，高级版的盖饭。然后完了之后，反正那个小菜我还是做泡菜。你的那个泡菜也是甜辣味？一定是甜辣的。我会去找蔬菜加水果一起做。我觉得装盘上面是不是要漂亮点？因为全部是女生，会不会有这个漂亮饭存在加分？不是，我觉得就是味道还是最重要。对啊，味道最重要。我觉得稍微摆盘还是要摆一下。我不要搞复杂，一定是要想味道。哎，就这么定了，还叫我这么定了，不要纠结，就先这样，就这样啊，赢了，赢了。我觉得每个人有每个人的优势，我们只要发挥好每个人的优势，我就觉得没问题。强大，肯定强大。我们这个阵容，那我最好就是66-0嘛。好，加油！赢了！哎呀，输了对面。格局要打开。现在公布双方首轮出战名单，新厨出战名单：段文义、盛威、董玉振、古志辉。The team just more tradition. Yeah, just cool. 段文义，the guy the rice is good. Yeah. 素厨出战名单是谁？张元富。厨艺8达通。Yes, let's go. 风味工程师陈小刚来了，你看是谁 ？Terry 何启东。张元富老师没上啊，这倒挺意外的。但是我们觉得，没把他派上来，哇，好幸运啊！没有张元富，这个有点出乎我们的意料了。我们意料，影视主厨和张元富都不在呢，所以很担心呢。那田浪怎么会把川菜师傅给拿掉呢？没有冒犯的意思。其实上午场我们要跑要抢东西，没事。对，所以就是年轻的上午场看，那师傅就下午上。蟹王师傅也下午上了。因为想到那个可能年龄偏中偏大一点的道上，可能来的会少一些。就是这边素厨这边应该都偏年轻化，年轻人会接受度高一些。我可以不上，还是有十足的把握和信心。这个会是我们的优点，因为就是我们其实就是比较年轻嘛，然后就是我们的想法比较创新。比如说我们的样他比较擅长辣酱，所以说他专门去做这个。Terry 呢，他就比较擅长肉类的特殊的烤制这些工艺。风味工程师的话，他也比较擅长甜品。陈小刚的话，他就擅长做一些酱料啊，这些比较大胆一些，所以说由他们来完成。他们就想来点不一样的，年轻人喜欢的，对不对？
对，你看风味工程师陈小刚，包括 Terry，